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看天津衛視大型情感節目《愛情保衛戰》。先來認識一下今天5位聊一談的老師。大家好，我是新唐米娜，願大家相愛容易，相處不難。大家好，我是曹賀陽，情感生活遇煩惱，打開電視看愛寶。大家好，我是嚴品紅。好的婚姻是兩個人共同的成長。大家好，我是雷鳴。小夫妻的矛盾啊好處理，老夫老妻的矛盾特別難調。大家好，我是你們的老朋友曲偉。愛會在細節裡生長，但也會在細節裡消亡。哎呀，愛情總是有各種各樣的形態哈，還有各種各樣的困惑。看看今天來到我們現場嘉賓，他們遇到了怎樣的困惑呢？來一起認識一下。歡迎大家。本期第一對情感嘉賓，郭先生27歲，來自湖南，職員；謝女士31歲，來自湖南，文員。他們遇到了怎樣的情感困惑呢？我們已經登記結婚了，已經是合法夫妻了，但是他這個身份一直沒有辦法轉變。我們兩個人呢，剛登記結婚不久，但是呢，我們還沒有辦婚禮，所以我覺得我們兩個人算不上是真正的夫妻。他認為我一直拖着不辦婚禮。就我認為呢，我們要辦了婚禮之後才能去辦其他的事情，但是他現在什麼事情都沒有安排好。我希望他盡快完成身份上的轉變，不要讓我覺得他根本不在乎我。小夫妻，對，剛領證沒多久。戀愛多長時間了？戀愛到現在已3年半了，將近4年了。誰先說呀？那我先說吧，因為我們倆剛領證沒多久，加上呢就是也沒辦婚禮嘛，所以可能我對於這個身份上的轉變不是特別的適應。那麼我跟別人一提起他的時候呢，就是習慣性的我男朋友怎麼樣，我男朋友怎麼樣，有點不太習慣以老公去稱呼他，就導致了他可能覺得有時候有點沒面子還是怎麼的吧，就老因為這個事吧跟我吵，覺得我不承認他這個身份，不愛他。我們都結婚這麼久了，那有一次結婚多久了？也已經結婚1個來月了。那就是結婚這麼久啊。因為我們有一次同學聚會，我大大方方的介紹，哎，這是我老婆。他還跟我朋友們說，哎，沒有，我們還只是男女朋友。那整的當時氣氛都很尷尬，我都覺得我特別沒有面子。我覺得他應該盡快的完成這個身份上的轉變。那你咋就不能叫一個老公呢？我覺得有2個原因吧。第一個原因呢，就是沒有辦婚禮嘛。有些人覺得辦不辦婚禮都無所謂，都是夫妻。那我就認為說，沒有辦婚禮，沒有在親朋好友的見證下去宣誓啊什麼的，就不算是真正的夫妻吧，只是領了個證而已。再有一點呢，就是最重要的，就是當時我們領證是非常倉促的。當時為什麼領呢？是因為他們單位要申請公租房，得是結了婚的。那我就覺得把我架那兒了，你說我不願意跟他結婚吧，也不是啊。對吧？但是我沒想到會這麼快，非常突然。從他跟我說啊，想領證到我們領證5天之內弄完了。他最後跟我說，公租房沒申請下來。那你這公租房沒申請下來，也不能全賴我吧？那我們都在一起這麼久了，那結婚不是遲早的事情嗎？反正賴不賴誰，證領了，咱就合法夫妻了唄。那準備啥時候辦婚禮啊？最好是明年。現在都沒談那去，因為沒錢辦婚禮啊。對，要多少錢辦婚禮啊？因為是怎麼呢？因为他們家那個彩禮呢，也是東拼西湊什麼借給我的，所以說這辦婚禮的錢就咱們都還沒湊着。然後這筆錢呢，我暫時因為是彩禮嘛，我是想留給以後，如果我們以後有小孩了，給小孩的就不想動它，所以說趁我們年紀想多再賺點錢再去辦這個婚禮嘛。然後呢，他就覺得說我現在不喊他就是不愛他，然後他還跟我說什麼，他當時這個公租房就是為了我們的以後啊，說等我回長沙了怎麼地，但是我從來沒想過回長沙。然後我們倆也因為是定居在廣州還是在長沙這個事兒吧，就吵了很多次，因為我們都是湖南人嘛，但是我既然從湖南出來了，我就不太樂意回去了。第一個是因為我本人比較怕冷，我不太能受得了湖南的天氣，冬天啊我老生病。但到了廣州之後我就沒有了，因為很熱啊。再一個呢，就長沙嘛，它的工資水平實在是不高。像我們這種就是大學學歷吧，你也不什麼碩士生，你也不什麼博士生，對吧？你這種學歷找一個3、4千的工作都很難了，還想雙休，不可能的。所以這個將來的定居地也談不攏。對，這結婚什麼彩禮呀，什麼這個等等房子呀，這些都籌劃的怎麼樣呢？有彩禮，但是沒房子。
那双方父母着急你们办婚禮這事兒嗎？他父母就很着急，我父母呢也很着急，想我們在今年辦了，但沒有錢，你也挺難以啟齒的。然後我們是想說，那明年再辦吧。一個是給我們一個時間去攢這個錢嘛，對嗎？不要着急。第二個是淡季辦嘛，就沒那麼貴，對吧？你們雙方父母就滿意你們的選擇嗎？很滿意，因為我大他4歲嘛。那我父母是非常滿意的，就想讓我們趕緊領證啊什麼的。所以就為什麼是從決定領證到領完證5天之內就領了，也是因為雙父母都在撮合這事兒。但我感覺只有我是被架在那兒，很難受。你說你爸媽都同意了，你還在這裡不肯承認我的身份，我就覺得不知道你怎麼想的。我不知道你是真的想跟我結婚嗎？那我當然是想和你結婚吶，那不然我和你領證是幹什麼呢？我那個八卦一下哈。你沒改口叫她老公，那這爸媽改口了嗎？他是改口叫我爸媽了，我暫時還沒改口叫他爸媽，因為我連老公都沒叫呢，公公婆婆我就更加不好意思叫出口了。那你父母有意見嗎？他們雖然不是明說了，但是就是覺得還是希望早點叫他們父母，他們不好直接跟他說，每次都是在催我。那對於你們未來規劃呢，你們有商量過嗎？那我當然是希望他能來長沙了。我當時申請這個工作坊也是想說，以後暫時有個地方能住。長沙房價比那個廣州那邊便宜多了。你雖然這個工資在那邊是高，但是你買不起那邊的房啊，是吧？而且我在這邊算是有個穩定的工作，你來了我們努力，那也可以說，爭取買上長沙的房。再加上我們父母啊，他們都在湖南，他們年紀大了，也需要去照應一下。你如果在廣東，那肯定趕不回去啊。再加上我們現在馬上也想着要孩子了，我沒想過啊，我還沒有那麼快啊，現在婚禮都沒辦呢。對，男生說說怎麼就想要孩子呢？就是因為他年紀在這裡了，你再過2年生小孩是吧？他都沒有這個精力了，而且產後啊、恢復啊這些的，肯定沒有年輕時候好。我希望他早點生小孩，把這個事情給落地下來，不然的話，到時候產後萬一有個什麼。這個症那個症的不太好，是吧？除了擔心說年紀，比如30多歲了，生孩子沒有年輕時候更好，準備做好了沒有？我這邊是準備好了，反正我身邊朋友啊，他們都結婚了，生小孩了，再加上父母那邊又催得緊，我這邊壓力特別大。我問個問題啊，彩禮是東拼西湊給的，婚禮的錢現在還沒有，拿什麼養孩子？我覺得主要就是擔心他的身體。雖然說現在是沒有錢，但是父母那一輩也是沒有錢，就這麼過來了呀。女生呢，覺得準備好了嗎？我完全沒有準備好，我現在連這個妻子的身份都沒有完全適應，我怎麼去適應一個媽媽的身份？哎，那你設想一下，什麼樣的狀況下你就覺得我可以做媽媽了？我覺得首先是心態上的吧，就我認為我不想出去，比如說兼職啊，或者是幹一些我自個兒的事兒啊，就我全身心的，我覺得我能夠沉下心來，願意去照顧小孩了。因為你有了小孩之後，肯定是全身心投入啊，就是可以說是沒有太多的社交了，對吧？也沒有什麼朋友了，對吧？就全身心在家裡了。那我做好這個準備之後，我再來生小孩。第二個就是經濟問題了，怎麼去生，怎麼去養呢？而且我跟他說過了，我說我是喜歡小孩的，我也一定會生，但是咱們再晚幾年生，不要那麼着急。但他又覺得我年紀也擺在這兒了，確實年紀也不小了，因為再過2年再備個孕啥的也33、34了，所以他就覺得怕我身體吃不消，然後怎麼樣的。那你們倆的這個財務方面呢？結了婚了以後，經濟是誰來掌管或者怎麼安排的？目前都獨立，跟領證前沒什麼太大的區別，因為他之前那個工資也是補到彩禮補了一部分嘛，就是補進去了，所以他是領完證之後就只有那1-2個月的工資，我也沒問他要，因為我總覺得。這個事兒我可能想辦了婚禮之後吧，就咱們齊整了，對吧？就都是真正的夫妻了。我認為我再來攏這個事兒，就現在不着急吧，再看看吧。我只是希望你平時能夠多關注我一下，多在乎我一下。咱們在一起這麼久了，我感覺你除了忙你的工作，就是去外面做兼職，你完全就沒有心思來管我這邊的事。在這兒跟你撒嬌呢，你在乎沒有？他是說有一回。他從長沙過來找我嘛，完了之後呢，說好第2天去那個動物園玩，然後第2天早上走的時候呢，我突然接到一個兼職電話，就老熟人嘛，說哎，今天這有什麼促銷兼職，你來不來啊？我心想就要不咱去，那我就先去唄，因為咱們這個票可以退嘛，沒關係，咱們改天嘛，對不對？我就去了。
回来之後他可不高興了，他就覺得說，好不答應他的我沒有做到，沒有陪他。這樣的事情總發生嗎？經常發生。你是賺錢，你賺錢，但是我們倆的生活才是最重要的。我們倆的感情不好了，你賺那麼多錢有什麼用啊？還有什麼不滿意的嗎？他這個人啊，拖延症啊特別嚴重。有一次準備出去玩了，去麗江玩，那飛機票都訂好了，我什麼攻略啊什麼都做好了。前一天晚上我說你早點把東西收拾了吧，他就是不收拾，一直要拖到晚上12點，收拾一下又累了，他馬上就睡了。他說第二天起来再收拾。我說你第二天起来肯定收拾不了，那結果第二天真沒起得来，落这落那的，最後導致飛機也沒趕上。雖然說了最後已經還是去了，過程是非常的不愉快。我就是覺得你因為這個拖延症對我事情一點都不上心，我感覺你一點都不在乎。男生還是挺像戀愛當中的狀態的哈。那女生對男生有什麼控訴嗎？我沒有什麼特別不滿意的，就是他還有一個說我們家那個貓嘛，就是當時也是確實忙了，所以當時養了一隻貓咪，就特地來陪他的。完了之後，那隻貓咪後來因為就離世了吧，他覺得是我沒有照顧好它，他就是一直還挺怪我的。那你為什麼說這個貓是為男朋友養的？因為男朋友寂寞啊。因為我平常他來了，我也不怎麼陪他嘛，就是在外邊有時上班啥的，就是養了只貓咪能陪他嘛。所以你就為了男朋友偶爾來探視你，所以養了一只貓來招呼男朋友。可以這麼說吧。那你倆就長期都是兩地分居嗎？對，基本上是的。談了快4年戀愛，大部分時間都不在一個城市。基本上就是1周過去找他一下，一次待1-2天。這麼遠，從長沙去廣州準備做異地夫妻嗎？我是希望他能回長沙的，但是他不願意啊。那你倆的核心矛盾，你們覺得是什麼？第一個，我希望能夠盡快的給我辦婚禮。我覺得明年辦我是能夠做到的。他覺得我一直拖着這個事情，也不跟他商量。其實我自己也在慢慢的看，你這東西也不能說一蹴而就吧。看啥？就是看婚禮場地啊，看到時候布置的怎麼做啊，怎麼去。這不得你倆一起商量嗎？這不找個婚慶公司不就解決了？對呀。婚慶公司我們可能，因為我們是打算就是比如說像什麼4大金剛啊，我們都不請了，就自己來弄，就盡量親力親為。這樣的話啥叫4大金剛啊？就是婚禮啊、主持啊、攝影啊這些的都不請了，就自己來弄。你主持，他拍攝。所以就是說我有什麼問题呢？就是我現在不信任他，你要幹這個事你就快點幹，你不要拖拖拉拉，你給我一個具體的計劃。但他一直沒有，因為我覺得你說跟我什麼拿什麼公租房讓我領證。我領了證之後，公租房沒有，你又讓我那個什麼馬上就給你生孩子什麼的，我就很不舒服。我覺得你在騙我，我現在對他極度的不信任。你不要光說，你給我做，我要看到。那如果說他就在短時間之內成長不到一個讓你信任的狀態，你準備怎麼辦？我還是就是說希望再鞭策一下他吧，因為其實這麼多年的感情。異地戀也都堅持過來了，也確實不容易，不然也不能來上這個節目。也希望說能調節一下。是希望我們鞭策鞭策他哈。對，男生你的訴求是什麼呀？我的訴求就是希望他能盡快完成這個身份上的轉變，然後平時的話呢，能夠多陪陪我。你是不是擔心他沒有那麼像以前在意你、愛你了？是的，我感覺結了婚之後就可能沒有那麼愛了吧。我問一下。就是咱們這謝女士，您琢磨這婚禮大概的開銷是多少？您琢磨過嗎？10幾萬是要的。郭先生您覺得這個檔次高了嗎？不高吧。那您現在有這個款項籌備計劃了嗎？我現在就是靠着一點工資在攢，然後想着後面跟朋友借一點。您每個月大概賺多少錢啊？7000多一點吧。7000多一点，在长沙10個月不吃不喝，10個月大概7萬。剛才是10幾萬，20個月，你妻子幫你嗎？他現在就是想着做點兼職，我們一起把這個婚禮辦了。哎，說句心裡話，考慮過動用彩禮先把這個事兒辦了嗎？我是希望可以的，先緊着有的錢幹。因為他領完證之後，他能給我的就只有這個彩禮了，房也沒了。对，我现在只有這個東西，我只能守着它。而且我也說了，不是給我個人用，也不是給我父母，對吧？給將來我們孩子用。但是婚禮是掙錢的，那親朋好友還給你紅包呢。如果不掙錢，你辦它幹嘛？這個也不知道到時候回禮能回多少。而且我們到時候要辦2場嘛，父母就是他爸媽那邊辦一場，我爸媽這邊辦一場，所以就開銷還是那什麼。
份子是最後你們倆留下，還是爹媽的朋友份子归爹媽拿走？这个我们还没商量，但是我们初步的话应该是会给我们，因为我们双方父母都很支持我们。男孩在湖南的工作是属于什麼性質啊？是在國企上班。所以你不太會放棄自己已經穩定的工作到廣東發展，對嗎？是的。女孩在跟你談戀愛的時候，其實就知道這個，也是衝着她的穩定結的這個婚，對嗎？不好說，因為其實當時是我追的他，就是一見鍾情嘛，然後我當時其實沒想過要結婚，談着談着就想着談個戀愛嘛，談着談着就談到被推着走了，就是我其實也是很無措的，我現在也不知道該怎麼辦。那現在領完證1個月了，對他的怨氣越來越大，聽上去呢，對雙方父母沒有什麼意見，對他的這一個怨氣其實也是跟這個房子是掛鈎的，在他看來仿佛自己有一點上當。如果在這個時候再被您忽悠着，趁着什麼年紀啊趕你生孩子這一類的，更覺得自己這一生莫名其妙的就上了套了。但是男孩也有男孩的委屈，他的委屈是我傾其所有了，我把愛都給了你，我把工資都給了你，我把時間都給了你，我父母也已經把所有能湊到的錢都拿了出來給了你，但是你連對我的愛現在你都不願意認可。在這個時候他也有不安全感，所以現在兩個可能是有愛的年輕人變得忽然在現實面前有一點攪在這兒了。但是現在你認為的是我必須得在廣州，而且我這一個錢是不會拿出來買房子的，對不對？這是現在你的想法嗎？假如換一個思路，這個錢讓你父母為名義買房子，你明白這個意思嗎？就不作為夫妻共有財產，你覺得有安全感嗎？他可能會覺得心裡很不舒服吧。他不會覺得不舒服呢？那我覺得還是可以考慮的，對不對？然後等到未來父母覺得你們感情都很穩定的時候，再把房子再過戶給你們都可以。如果感情不穩定，一直由他父母持有着，這本來就是姑娘自己的婚前財產，你看總沒問題，對吧？沒問題，完全沒問題吧？這不就解決了你們認為的我無處安放我們的人生的問題嗎？安放好了，人生不就是順理成章的可以看付完貸款還有沒有餘錢辦婚禮？如果沒有餘錢的話，我們就得一起存錢，看什麼時候辦婚禮，然後存錢裝修，對吧？然後才到生孩子，這樣自己的人生不就每一步顯得是可以計劃了嗎？也比你握着這個20多萬，不知道是貶值還是升值，不知道我該拿它幹嘛，要來得好得多。自己無論怎麼想都覺得我在廣州打拼也行，我有退路也有，我湖南有家。而這個家裡頭呢，也不涉及到說我萬一感情破裂，我又將蕩然無存這個局面。就是因為覺得你們是又有愛又想在一起，眼前被這個事兒給嚼住了，所以我提供的一個參考方法，您二位想想。好，謝謝老師。謝謝老師。你答應人家的，只有領了證了，咱們就有套房了。你沒說是可能吧？你只是說我就能申請了，給人的感覺就是已經手拿把攥了。那為什麼領完證之後沒有呢？咱不說發生了什麼，或者是這個過程，咱只說在人家心目當中這件事兒，首先是你的不對。對。但是反過來說，女生，剛才你跟米娜老師聊這些時候，你也能理解了。現在，你當時就是心裡有傾向的。是的。然後現在是房子沒有了。然後彩禮，兩家彩禮都握在你手上了，你只是想要一個安全感。其實你潛意識當中就是你房子都能忽悠我現在再把這彩禮交了，咱倆把婚禮都辦完了，一切都板上釘釘了，我手頭什麼都沒有，那我怎麼往下活呀？你能理解他現在的潛在想法嗎？我能理解，對吧？還有一個，他的工作肯定是動不了了，咱們現在把領證的事忘掉。如果倆人是情侶的話，你因為這個廣州，我就喜歡這個城市，沒有他這套房，你會跟他領證嗎？現在不會，對吧？其實一切都還是這房子鬧的，你倆沒有窩，所以現在就是別較勁。你媳婦給出的條件非常準確精準，就是想看到你一步一步的在往前推進，不是互相指責。還有小家的情情愛愛是必須要有的，兩個人的膩乎勁兒是得有的，但是已經領證了，你老說他身份沒有轉變，你身份也沒有轉變，所以說兩個人商量好，證也領了，而且感情基礎也是有的。如果不想離婚的情況下，順着趕緊一步一步，男同志有點
带頭作用。好的。我觉得女生不改口非常明显，因为那张结婚证对她来说只是为了那个房子，根本不是为了嫁给你。她是心口一致的，她心里根本没有把你当老公啊。我觉得所谓的婚礼也是一个托词，真想办婚礼，你非得让她做计劃，你這麼聰明能幹，這麼有邏輯思維能力，自己規劃好不就完了嗎？這婚還結不了了，你都準備自己做主持人了。你們倆肯定是有愛的，是一對可能過往還相處不錯的小情侶，但絕對還沒有到要進入婚姻成為夫妻的境地，對不對女生？對，我跟你說，做錯的不是他，是你，不是他拿一套房子騙了你，他沒有想騙你，他是想真的和你好好過日子，有一套自己的房子，是你自己因為一個房子把自己稀里糊塗的裝進了這個套裡，你是很內耗的一個人。對，我是一個非常內耗的一個人。你其實看重的就是他單純，他穩定，對吧？他在國企上班，他收入也不算太低，他很穩定，很踏實，沒有二心。同時，你又嫌他沒有遠大理想，不能陪你去更大更好的天地闖蕩。你愛他的那一些，就是你現在討厭他的那一些。你動搖想要嫁他還是不嫁他的那些，又是你今天動搖到底合不合他能夠長久走下去的這些原因。你何必要內耗呢？我覺得我們人都要忠於自己的選擇，然後勇於對自己的選擇負責。既然你選擇跟他登記了，既然放不下4年的感情，既然走到了今天，那為什麼不能規劃一下更適合你們的生活？你現在的安排全部都是你自己，你現在還是我在廣州空氣更好，我在廣州更溫暖，我在廣州掙更多錢。你為你們做過打算嗎？你要麼就選擇這條路，我不要這種穩定，我要闖蕩，你就離開他。你要麼就選擇，我覺得這個男人是我終身伴侶，很踏實穩重，我為了我們的小家庭，我去做一些調整，對不對？也可以不商量了嘛。你說呢，親愛的，你給我3年時間，我在廣州再闖蕩闖蕩，然後我回來，咱們生孩子也可以嘛。你別讓人家辭職跟你跑到廣州去啊，因為那不是為你們好。我覺得今天的命題或者是答案非常簡單，女生做一個選擇，然後忠於自己的選擇，對自己的選擇負責任，並且欣然接受自己的選擇是對的，是更奔向幸福去的，就解決了，好嗎？謝謝。好的，謝謝老師。哎，我問一下，27歲的你怎麼看上一個22歲的他呀？就是當時看他第一眼，覺得這個男人特別的單純乾淨。你愛他嗎？我覺得我是愛他的。但是愛了他4年，我都沒想有一天說我嫁給他吧。要沒這公租房，你嫁給他嗎？可能暫時還不會。對呀，所以你沒愛到要嫁給他這地步。今年您多大歲數？31。31了，31歲這年怎麼就因為這事兒就嫁給他了？其實當中還有一部分原因沒說哈，就是我父母的催婚壓力比較大。對呀，我都到31歲了。這是一個現實的最優解，所以已經嫁了是吧？對。尊重現實嗎？尊重。尊重現實就踏踏實實一塊過日子。你要不然的話，要真有志氣，領證之前你憑什麼不給我辦婚禮啊？對嗎？對。領證之後，他那公租房就申請不下來，這可能性。咱們都是成年人了，這可能性存在嗎？存在。那預想這可能性要存在的話，我這證撕了，民政局幹嘛？對不對？所以尊重現實。你現在是他女朋友還是他妻子？妻子。哎，對嘍。所以踏踏實實把廣州的事兒咱收一收，一起回到長沙去。上千萬人口，那城市挺好的。就是。咱在那兒租一房。咱像萬千夫妻一樣，咱們從零開始。他這邊繼續申請他的公租房，對呀，不成，咱們在長沙一塊兒該攢錢攢錢，該改口改口。咱得尊重法律。您二位在民法層面，您2位是夫妻，不是什麼女朋友啊。我說完了。你們是異地嗎？這近4年的時間？對。你們在這近4年時間裡，有關於說未來在哪兒定居的這個問題產生過討論嗎？沒怎麼討論過，就是大家都有點避而不談，因為知道不是個很愉快的話題，都在回避。對，在回避。突然，這個叫什麼公租房這事兒出來了，然後讓你就被動着跟着這個節奏走了。對，是的。
所以刚才雷老师说呀，要尊重事實。尊重事實重要還是尊重內心重要？我認為，你們現在在用形式主義啊，我非得要一個婚禮，在掩蓋你們情感生疏的事實。這個婚結的呀，女生每次怎麼琢磨怎麼不是味兒，像是單位分房的贈品。很多情侶之間還稱呼說老公、老婆。怎麼在你們都成為事實上的夫妻之後，還在堅持這個稱謂我不能改？這個堅持背後是什麼樣的一個心理？你有蜜月的感覺嗎？沒有。你有嗎？你只是完成了一件事兒，一個雙方父母都在積極推進的一件事兒，是在為了另外一件事而必須要做的一件事兒，對吧？沒有意思啊！明明是在拖延，用拖延來應對這種窘迫的節奏啊，幹嘛不再放慢一點？如果說我們的戀愛還沒有談夠，如果說我們的情感還沒有那麼深厚，我們繼續再交往再談吧。婚禮可能也先不要說，不是我們做了一個錯誤的決定之後，我們要跟着無數個錯誤的決定去圓第一個錯誤。你會越走越遠，在本來正確的那條路上。好好談談戀愛吧，先，就這樣。好，謝謝老師。謝謝老師。好，思考下老師的建議和看法。我們請兩組嘉賓交換位置。本期第二對情感嘉賓，李先生23歲，來自廣西，學生；李女士22歲，來自安徽，職員。他們遇到了怎樣的感情問題呢？我們兩個相處了很久。但是因為雙方的原生家庭的問題，在很多問題上都有一些困難和阻礙。我不認為我們兩個的原生家庭會影響我們兩個的規劃和未來。我媽媽因為她家庭環境的問題，非常反對我們兩個結婚。我希望她能夠理解我，不要一直在我的耳邊說結婚這兩個字了。我希望她能相信我，能夠樂觀地看待我們的未來，不要一提結婚就吵架。這好像也和雙方的家長有些關係哈。那誰先來說說現在的情況？我認為他最近有點在逼迫我，因為他最近老提結婚這兩個字，然後我覺得為時尚早，但是他一直在我身邊一直在說這件事情，我覺得要把我煩炸了。你不是才23歲嗎？對的，老師。那怎麼那麼着急結婚呀？就是我現在在面臨着畢業，就是要找工作。你還沒畢業呢？對，就是我有考研打算，因為我現在對我現在專業不是很滿意。然後考研了又要再多等個2-3年，他也不太願意等，就是有點擔憂，因為我們異地，一直在異地。然後我還要入伍，他也不太願意等。那我現在在這感情中沒有什麼安全感。所以你想用婚姻把它拴住？也不叫拴住，就是他在哪兒工作，然後他在哪兒生活，那我要往那方面去靠。那我覺得婚姻啊，這件事情，那以後肯定會，我們談久了也會要自然的安排到行程上面。那我就提前做個打算。所以你就跟他動了想要結婚的念頭。對，但是就是我一提，他就很反感、生氣，或者是要麼就不回消息。我本身在北京工作，我也才剛剛的去安穩下來。然後每天北京通勤，大家也都知道，就是非常的擁擠啊，擠個地鐵呀，回來之後還得轉公交。然後每天工作完了之後，再看手機消息，他又跟我說啊，今天我哪個同學結婚了啊，好幸福啊，人家在一起多少天，比咱倆還短呢，就結婚了。哎呀，看着真好，就類似這樣的話。我也不知道他是故意的還是怎麼樣。跟我說，要不然咱倆也考慮一下，然後提過太多遍了，我覺得。那你咋就那麼就是反感他說結婚這個事兒呢？說說你的原因。首先，我覺得我們都沒有完全的去成長到我認為要踏入婚姻殿堂的那一步。其次，我們雙方見過家長嘛。我媽媽對他沒有就是特別滿意。為啥不滿意？小伙不是挺精神？因為他的那個家庭環境，他爸爸就是有3任妻子，然後有3個兒子。我媽認為這個家庭環境不是很靠譜。你是你爸爸的第幾個兒子啊？我是第1個，老大。對，我們2個人談戀愛，以至於到後面結婚，
其實真正能阻礙我們結婚或者談戀愛的，就是我们兩個人自己本身，而不是雙方的家長的問題啊。但是他很容易就用這個借口去抗拒我的回答。哎，那你要結婚呀，自己組成家庭，需要他們支持嗎？需要你爸支持你嗎？管你嗎？肯定還是需要的。那你爸3個兒子都管得了嗎？在傳統老一輩的思想觀念中，還是需要雙方的認定，家長認定吧。他覺得我一直在拿原生家庭，就是當借口。但是我認為他其實本身也是這個樣子啊，他在家裡並沒有很多的話語權。就之前，他家是在重慶嘛，他父方在重慶，然後邀請我去重慶去他們家吃頓飯，然後當時說是釣了一條特別大的魚，然後一定要等我來吃。好，我去了。然後他爸爸就是以各種理由就說啊，我工作很忙啊，再過2天吧。然後一推再推，我在重慶待了1個多星期，就住在他們家附近的一個小民宿裡，待了1個多星期之後才吃上那頓飯。我覺得這不僅僅是他爸爸對我的不重視嘛，甚至是他對他兒子的不重視。那魚有多大呀？就是很大，確實很大，有8斤吧，有8斤。有。對，確實蠻大的。就是說我決定來了，他才釣上的，跟我有點關係。雖然說這魚的事情吧，確實我沒有辦法就是掌控這個行程，現在行業比較困難。然後因為他當時談生意，然後遇到這個節骨眼上了，但我們也安頓好了，就是住的也好，玩的也好，大家待在一起很開心。過後也沒有說什麼，但後面他就一吵架了，就兩件事情，就說我沒有重視他。主要是你在你家沒有話語權呀，一個還沒畢業的小男孩，他有啥話語權呀？就是他的意思是說，我一直在拿我原生家庭來當借口，因為我媽媽覺得他們家這個環境的問題比較複雜。對，可能是因為我父母也是離異的，我媽媽對男人本來就比較挑，然後他家庭環境又這個樣子，然後他就覺得我在拿我媽做借口，但實際上就是我從小到大看見我爸媽鬧離婚吵架這件事情上，本來對我的影響就很大。包括他們把他們的結婚照片就撕了扔垃圾桶裡，或者是砸電視砸冰箱，這種情況下就是從小到大都經常出現嘛。我對這結婚這件事情本身就比較抗拒，但是他總覺得我是因為我媽媽說，然後拿這個當借口。其實你是本身也沒考慮好結婚這件事兒啊，所以這結婚好像還有點遙遠吧，小伙子。就是我其實不是為了去逼迫他要去結婚什麼的，就是我對未來比較迷茫，然後我希望就是我們感情現在也走了2年多，然後我希望我們未來比方我畢業了，那到他們地方工作，然後2個人有未來的打算，就我心裡會踏實點，因為我的家庭的原因，就是讓我的心裡面沒有這個家的概念，我就希望跟他比較有未來組建家庭這樣一個想法在。那我能理解為，因為你面臨畢業啊，你其實是挺擔心的，將來這個女朋友能不能跟自己走下去，或者甚至我大膽的猜測一下，就是目前的狀況，你覺得女朋友並沒有那麼全心全意的，讓你放心或者讓你很安心，我倆就能走下去了，是嗎？對，說到這個，就是為什麼不放心呢？就是因為我們處於異地，因為他職業的原因，他就會出去應酬啊什麼的，很多都是異性朋友。然後一開始啥職業啊就得應酬？我是學播音主持專業的，然後有時候就是一場活動下來之後，可能會和主辦方啊，包括我們一起合作的搭檔也會一起吃飯這個樣子。那你別說人家工作性質就應酬，人家播音主持老師，我一輩子都沒應酬過5回。對，所以你的學生會在這個事後要跟主辦方吃飯和什麼嗎？分人。這和行業也沒有關係，別的行業你也願意應酬願意社交那也可以。那你關係好一點的話就吃，關係不好就不吃不就完了嗎？對呀。總之就覺得他可能比較朋友多是嗎？對，朋友多，然後就一開始還很坦誠的說嘛，後面就可能覺得他跟我溝通下來，然後覺得我很抵觸這件事情就不說了。他不是一點抵觸，就是他總跟我說，因為他在他的原生家庭就沒有感受到家的那種感覺，然後他覺得我們倆是穩定的，是合適的，當前沒有什麼太大矛盾的，然後他希望我能給他一個答案，然後他說他想把我規劃到未來裡，但是他其實包括他剛才說他可能要考研，他可能要去入伍，我覺得他並沒有把我規劃到他的未來裡，主要是他自己沒規劃。
他不知道他自己要干嘛。他包括他考研的时候，他比如说今年他考研，他报考的也是廣西那邊的院校，他不是我周圍城市的。那你覺得你們還能堅持下去嗎？所以我的說法就是，如果你真的考研，然後要上2年學，我們是異地，或者說入伍，我們依舊是異地。如果真的一直異地的話，我覺得我們可以放過彼此。其實也不捨得是吧，女生？就我認為我們2個相處的時候是沒有什麼問題的，我只是覺得他最近一直在給我上壓力，就是一直在提結婚，一直在提結婚。然後我本來我就認為結婚這並不是一件很美好的事情，他甚至對我來說像是一個牢籠，而且我們還這麼小，難道我就要踏進這個牢籠裡嗎？可不是，你看你這咄咄逼人的，讓你女朋友對婚姻都已經有消極看法了。你要不那麼咄咄逼人，她不至於這樣。就是我是為什麼會有類似於咄咄逼人嘛，就是我內心不是很確定這些東西，然後可能也是缺乏安全感。那你來北京找工作？有這個打算。他在北京？不是啊，他現在是他想要一個肯定的保險，你只要跟我領證結了婚了，我就可以按照你的軌跡去規劃往前走了。你不管是考研也好，就是這個參軍也好，都可以，對吧？但是你的計劃裡是沒他的。但是現在你就跟他說，如果你跟我領證了，你確定願意跟我走下去，我就可以在我的規劃當中納入你的因素了，我就可以去調整了。甚至剛才說了，也考慮過上北京來，對不对？所以說等於你现在是把你的人生也強行的綁在他身上了，最後的結果我跟你說，未來可能會發生一種情況，你發展的也不好，他發展的也不好，那2個人吵架吵，有可能你就張嘴来一句，那我當年來北京不也是因為你嗎？哎，咱們先不糾結在對未來的焦慮當中了哈，說說眼前吧。眼前你們相處的如何呀？我們在一起就是開始異地是今年的就是6、7月份這樣子才開始異地，然後在那之前我覺得我們都是完全 OK 的，就是我覺得談戀愛是談戀愛，結婚是結婚，是兩碼事。我覺得他談戀愛跟我談戀愛是比較合適，非常合適，甚至可以說怎麼合適？講講。就比如說我們可以一起去瘋，我說我想去廣州旅遊，然後他可能就是請假呀，各種手續啊，然後就陪我去廣州旅遊。然後包括做事情呢，也是我會想象那種既溫柔細心，然後又能去就是做決定的一個人。然後我覺得還蠻好，蠻不錯的。而且他很尊重女生，我覺得這一點就是在平常的細節中，他是尊重我的。哪怕他跟我說要結婚這件事情，雖然說他是說的次數太頻繁太多了，讓我覺得有點壓抑，但是他是以那種我尊重你的意願，我只是想跟你談談這件事情，這種行為我是很喜歡的。總之就是戀愛談的還是很美好很愉快的哈。男生呢，你覺得這個戀愛談的滿意嗎？就談得很開心，但是一談未來就談崩，一談未來就還是想要個結果。也不是，就是因为我很不確定性，因為見了太多不確定的東西在我心裡面，然後以及我的未來，所以我可能之前談到說去朋友婚禮什麼的，就是或多或少受周圍人的影響，就心裡面對他抵觸這件事情就有更加刻板的印象吧，就覺得我總結一下啊，男生其實今天訴求希望我們能穩定下來，就算不是現在結婚，我們也把這個結婚成家這件事情放到我們的日程當中去規劃。女生是我很喜歡和你談戀愛，但是你總以結婚來跟我談的話，我很壓抑，並且我也不接受未來的兩地分居，就長期的異地。如果你考研或者有其他的選擇，不在我的身邊，這段戀愛我也是要打問號的。那眼下情況應該怎麼辦呢？那我們聽聽老師們的觀點啊。你應該支持他去考研，因為現在你們所有戀愛裡頭，你對他的誇讚都來自於他家庭的供養。當沒有家庭的供養的時候，這個男孩在你眼裡可能什麼都不是了。當你說我想瘋，他能陪我瘋，我說去廣州他能請假，請假不重要，重要的是得有路費，得有開銷。他們家能夠喊你到重慶去吃自己家裡釣上來的大魚，我一直還在問魚有嗎？魚有沒有當天吃到，卻可以招待你在重慶玩了6、7天，也來自於家庭的供養。
因为男孩1分錢都掙不到。所以如果還想讓美好的戀愛能談一陣兒，他最好的出路是考研。只有考研才能夠接着被家庭供養，只有考研也才能夠自己掌握自己的時間，陪你在你想要什麼時候瘋就去瘋的年紀，肆意妄為的好好談戀愛。一旦你要讓他去找一份工作，他請不掉假，工資也低，家裡也會很快的斷掉給他的供養，你的戀愛將會談得大打折扣。然後男孩說想去結婚，結婚這件事情對於你來講屬於自尋死路，只要你現在去結婚，你將步入你爸的後塵。就這麼簡單嘛。你希望用婚姻拴住一個女人，你問問您父親拴得住嗎？你想用婚姻來使自己的心定下來，您問問您父親，婚姻能使一個男人心安定嗎？對吧？所以你在這個時候要求一個女孩跟你必須得結婚生孩子，來讓你吃一顆定心丸，誰能給你吃下這顆定心丸？一旦結婚，你怎麼養家？你怎麼養孩子？你怎麼養自己？你將會成為這個女孩嘴裡最無惡不赦的男人，最令人失望的男人。你也會成為你孩子嘴裡最惡心的父親，因為一點能力也沒有，一點責任心也沒有，對吧？何必給自己找這麼大的負擔？結婚不是浪漫的最高點，對於你們來講，考研延續這一場美好的校園戀，才是你們戀愛可以往前行進的唯一法則。我覺得你們倆呀，繼續以結婚為目的的戀愛下去吧。現在不要想結婚的事兒。你剛才有一個話呀，讓我覺得你還在混亂。你先說的是他的母親還沒有看得上你，是吧？覺得還差點意思。然後你對所有人說的是，我覺得感情是兩個人的事兒。然後等說到你們家，你父親的這個婚史的時候，聊着聊着你就說出來，那我覺得這種事情還是需要老一輩人他們來決定怎麼着。為什麼在這個問題上是衝突的？人家就得是你倆的事兒，到你們家就得要得到老人的祝福呢。所以說我覺得你還糊塗着，而且你現在這種沒有安全感是可以靠自己的努力去給自己增加自信的。你如果真的想跟他繼續走，你可以適當的為他傾斜，只是傾斜，但不要偏離你自己的軌跡。該進修進修，該增長技能增長技能，先讓自己強大起來，人家未來丈母娘也不會有理由反對你了吧，對不對？所以我覺得自強一些，別的沒有了，說完了。就我覺得你倆其實給我一種什麼感覺呢？就你倆現在的問題不是情感出了問題，是你內在的焦慮出了問題。就你想的太多了，太沒有把眼前的日子去過好，就去憂愁未來的生活。你這步還沒走明白呢，你看不到下一步。在你這個年齡，生活的變化是非常多的，你也沒有一個明確的讓自己以後生活穩定的方向。所以我真的建議男生就是活在當下，把你這一刻對你女朋友最美好的愛、關心、甜蜜、浪漫能給的都給她，你才不負這一場相愛。你再這麼弄下去，他真跑了。他在北京這麼大個城市工作，他比你的壓力大。他剛才說了什麼通勤啊、擠地鐵啊、上班啊、下班啊、加班，還要應酬，對吧？初來乍到，你總得社交吧，總得和同事啊、領導啊、社會關係去結交一些，才能站穩腳跟，對吧？你替他想過嗎？你只是校園裡自己胡思亂想，你還要結婚？什麼叫婚姻？什麼叫丈夫啊？那是為對方分憂，和對方分享快樂及憂愁。姑娘，她能分擔得了你分享你憂愁嗎？什麼都解決不了，對吧？所以其實生活沒有那麼複雜，你不要那麼悲觀。過好每一天，就是過好一輩子。那李女士，我問一下，你男朋友考研報的是哪兒周邊的學校？廣西。你不是說你愛他嗎？你要那麼明確愛他的話，你報廣西周邊的研究生，對你這愛情有任何幫助嗎？沒有。那為什麼你會我要考研？你直接去北京啊。所以你愛他嗎？愛他。考不上北京的，考河北也行，近點。不是，我去北京找工作也行，我明年畢業了。我要真那麼愛這人，他現在在北京工作，他現在壓力那麼大，我要是你，我已經在北京面試了，而您
已经在廣西周圍報了研究生了。你愛他嗎？你不是清晰的愛他嗎？你特別的焦慮，我到底未來應該怎麼走？我的不確定性特別的強，所以我要求她嫁給我。她嫁給我就是嫁給一堆不確定性。你覺得她能嫁給你嗎？那你為什麼要說這話？你要求一個22歲的女孩用人生的一個重大決定來解決你的校園焦慮，你這個要求好意思提嗎？咱別口頭說，咱看行動，好嗎？完了，雷老師說完連愛情的甜蜜都沒有了。不是，他本來就是惦着一塊兒談戀愛，你為什麼非把這事兒弄那麼嚴肅呢？对，就是刘老師說的，對吧？你們倆要結婚，是不是得在一塊兒？那你愛他嗎？我想解釋一下，老師，就是為什麼選擇考研在廣西那周邊，是因為我的本來的專業在北京或者是周邊確實非常的比較困難。您什麼專業呀？就是傳播行，就是遠洋行業的。天津。來我这儿有港口。对呀。離北京高鐵26分鐘。哦，那是去你們家30分鐘。講明白了嗎？講明白了。這叫我為了共同的未來，我有行動，而不是只提要求。只提要求不做出行動，那是把所有的成本轉嫁到對方身上。還有一個就是你們兩個6、7月份開始的異地，6、7月份之前你們不在北京啊？我在廣西，我也在廣西上學。那時候他這麼着急結婚嗎？那時候沒提，就這2個月提。所以我跟你說，什麼叫衝動？哎呦，這女的跑北京去了，這下遠了去了，就這2月不行嘍。這眼瞅着這就戀愛談不下去嘍，所以趕緊咱倆結婚吧。你提這要求的時候，你的動機是不是理性的？所以咱還提這要求嗎？咱接着好好談戀愛行嗎？好吧，行嘞，我說完了。我覺得你們2個人就是2條平行的線，你們倆走不到一起。這個戀愛還有談的必要嗎？男生為什麼要結婚啊？我認為在一定程度上是要擺脫你父親對你的控制，或者換句話說，你想控制這個女生。你們都有相似的原生家庭，但這恰恰這一點讓你們成為了看到對方有可能潛在問題的那個點。女生的信仰是獨立，是自由，而且從你身上，從你的家庭上，其實她也看到了有可能未來會發生的事情。恰恰你才23歲，你的未来都不知道在哪兒呢，你怎麼能給自己愛的人一個未來呢？他對你是完全沒有信任。我認為你們倆分開是遲早的事兒。女生她其實是對婚姻有焦慮的，因為原生家庭的創傷使她現在有點及時行樂談戀愛那種感覺。她說了，戀愛和結婚這是完全2件事兒。我覺得你們現在就要審視自己一段感情還有繼續的必要性。如果一段沒有希望的感情，我覺得就是一種習慣的延續，以及一種應付而已。好好想一想吧。好，戴志老師的建議，我們做一個思考，請2組嘉賓回到門後。電視機前的觀眾朋友，歡迎通過金魚 App 添加 MBTV 網絡電視萬事達手機客戶端來收看我們的節目。登錄騰訊視頻和優酷視頻收看我們節目的完整視頻。登錄微信搜索愛情保衛戰官微視頻號，添加關注。每天晚上8點到10點，我們導師會來到直播間解答您的情感困惑，更有機會連麥互動。我們來看一下第一組，這算小夫妻哈，他們的選擇沒問題哈，对，沒問題。關鍵是怎麼調整一下？對，倆人就是沒商量好，就把愛情照進婚姻哈。對，我就可以再談一段戀愛。看看他們的選擇，請開門。人站這等着呢，人家手拉着手，來吧。有什麼要說的呀？還今天非常感謝各位老師，就是對我們的建議，尤其是您說的，當初你喜歡他的那一點，不要變成你現在討厭他的那一點。就這句話，我是一下就是敲醒我了。就確實是因為他其實也一直沒有變吧，只是我身份變了之後，就開始對他不一樣了，可能是我在改變。那我覺得還是要保持初心吧，不要忘了當初為什麼喜歡他。哎呀，你是真的挺會說的，準備接下來怎麼做呢？
是回长沙呀，还是继續在廣州啊？我想這2年還是讓他在廣州發展一下，後面我們再考慮這個事情。我也不逼他了。你這老公是老公吧？是，現在是。真是對你好，真是給你那種，就是一個就是安穩和一個安心，對吧？你怎麼做我都守着你，我等着你，我陪着你，挺好的一對兒啊，也挺般配的。好，請亮燈吧。哎，多問一句啊，啥時候辦婚禮啊？我打算明年4月份跟他把這個婚禮給定下來。定了哈，姑娘，4月份啊。对，你也幫他出出主意，他沒你能幹，他比你小幾歲。好，別老等着他安排，好吧？好，記得給我們喜糖啊。好，好了，祝福你們，再見。謝謝老師。來這邊走。有情感困惑的觀眾朋友呢，可以通過以下的方式和我們取得聯繫。那麼我們可以登錄微信來搜索愛情保衛戰官微的視頻號和公眾號，那麼也可以通過呢抖音來搜索愛情保衛戰的官方賬號和我們取得聯繫。記得我們不收取任何報名的費用，小心上當受騙。我們來看一下這個情侶啊，他們會做怎樣的選擇呢？還出來嗎？我覺得可能會分開。會分開了，曲老師覺得啊，我倒是覺得戀愛是可以繼續的哈，順其自然的走走吧。看看他們自己的選擇啊，請開門。情感問題無人傾訴，渴望專業的解答與指引，即刻打開微信，掃描屏幕2維碼，添加愛寶小助理的微信號。每天晚8點，微信視頻號官方直播間，資深情感導師暖心陪伴，還可以獲得專業律師的專屬服務，為您的情感保駕護航。讓我們助您解鎖生活幸福祕技。你看看，哎呀，我就不希望你們分開嘛。誰說服誰出來的？還是都想出來？他剛剛跟我道歉了。他咋說的？道歉了。就是說，覺得他給我施加的壓力太大了，但他跟我說他不是故意的。然後說他又不說了，能看出來他不是故意的，就因為愛你，对，就因為焦慮出來迷茫哈。就老師說的也很對，就是應該付出行動，然後不要用自己的內心的不安去攻擊，就是他本來也很脆弱的這件事情，就先彼此努力提升自己。就至少咱們現在沒有什麼原則性上的問題，對吧？然後我覺得戀愛是戀愛，咱們先談着戀愛，然後慢慢的會變好的，然後咱們之後的事情之後再說。對，挺好的，一起成長，這是你們的課題，好嗎？甜蜜的愛情。應該是對不起，然後再加一句我愛你，愛的小情侶。哎呀，他倆好甜。哎呀，哈，請亮燈吧，希望在你們這個生活的道路上啊，慢慢克服到迷茫，能夠攜手一直走下去，好嗎？祝福你們，再見。謝謝各位老師，拜拜。哦，這一期這兩組都好甜，都好甜，人家真的是很相愛啊。只是說年輕人嘛，都會有迷茫的階段哈。走過這段迷茫，可能迎接他們就是更多的幸福和美滿了。情感問題無人傾訴，渴望專業的解答與指引，即刻打開微信，掃描屏幕2維碼，添加愛寶小助理的微信號。每天晚8點，微信視頻號官方直播間，資深情感導師暖心陪伴。還可以獲得專業律師的專屬服務，為您的情感保駕護航。讓我們助您解鎖生活幸福祕技。感謝老師們的分享和觀眾朋友的收看，下次節目再會。